盟主，高雄市政府观光局副局长叶欣雅副局长来勉励各参赛队伍。今天的地主，我们内门顺贤宫的黄主委以及我们今天非常辛苦的这个评审委员，还有我们在现场非常捧场的我们的这个来自我们全国各地的观众朋友以及我们今天的主角，我们今天有5支我们的团队的队伍。大家早安，大家好。好。我们刚刚看到的这5支队伍非常有精神。那么今天呢，是我们初赛的第2梯次的一个开场比赛。那我们高雄市政府观光局举办我们这个内门宋江镇的全国这个创意的这个宋江镇头的这个大赛，在今年已经迈入了第12年。那更在去年我们市长把这个奖金加码到100万，最高的奖金冠军可以拿到100万元的奖金。那我想我们这样的目的是希望我们要把我们内门固有的这样的传统的文化艺术继续流传下去。所以呢，我们今年的队伍除了南部地区的高中职跟大专院校之外，更有超过1半的队伍是来自于中北部的高中职跟大专院校。那我想这样的一个精神，其实我们是为了要能够把传统的这样的文武的这样的这个文化传下去之外，我们也希望借由我们青年学子的一个创意，把我们的这个创意的精神融入进去。而且呢，我们希望就从内门我们这个以这个习艺之乡的这样的为主的一个地方，作为一个出发点，把这样的一个宋江镇的一个学习精神，能够从内门为中心扩散到全国各地。那我们今天呢，今年的这个参赛队伍非常的这个气势磅礴。我们的今天呢是第2梯次的一个竞赛那我们除了我们宋江镇的这样的一个创意比赛之外，我们也希望融合了我们地方的历史文化然后我们内门的中后山，那把我们内门这边的一个传统文化精神呢，能够带到全国，让这个全国各地的人呢都能够聚集到我们内门来，甚至于呢，把我们内门这样宋江文化的精神呢，能够呢带到国外国际化这样的一个观点来看我们内门的宋江镇。那么今天的这样一个队伍，我想刚刚看到他们的这个出来的这个阵势就可以知道他们呢一定是练习了很久那从这个练习当中呢，其实除了创意的加入之外，更有团队的精神。所以我相信，即使没有得奖，我想那整个宋江文化的精神都已经融入了，而且能够参加就是一种荣耀。好，那我们预祝我们今天的这个5支队伍都能够顺利的进入的前8强。所以我们也期待在4月9号那一天，再一次可以看到你们来争夺这个冠军赛所以先预祝你们大家的这个成绩都非常的好。那同时呢，也祝福现场的我们的观众朋友现场的民众，祝你们有一个非常丰富而愉快的这个春假假期。谢谢。谢谢副局长，今日的武林盟主给予各参赛队伍的勉励以及期许。接下来我们来介绍。